主料：豆角500克，羊肉100克，西红柿50克，灌面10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葱、姜、生抽、大蒜、淀粉、花椒粉、青椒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首先，羊肉切片，放入生抽、淀粉、花椒腌制5分钟备用。准备葱末、姜末、西红柿切小块，豆角掰成小段，青椒切丝备用。炒锅里倒入适量油，烧热后放入葱末、姜末爆香，之后放入腌制的羊肉翻炒。羊肉变色后放入西红柿翻炒出汁子，放入掰好的主料豆角、青椒翻炒3分钟。加入清水，刚好与豆角平齐。挂面平齐的铺在豆角面上，看多少人吃了，然后盖上锅盖，小火蒙上20到30分钟。中间可以把挂面用筷子打散下，这样更入味。盛入碗中，撒些蒜末，完成。烹饪技巧：一、面可以自己选择挂面或者是压面，这个随意；二、水一定要放的适量，少了会糊锅，多了面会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